Hello， 我是 Mira。 今天这条片是一个小型的美食懒人包，现在我在印之东，今天要带大家去找美食，是我最喜欢的酱油蟹。呢個就係 self bar， 我哋咧喺呢度拎嘢食，跟住咧又有湯啦、圍裙啦、手套喺邊啊？我見唔到，但係佢話手套都係拎。總之呢度就係一應俱全。佢呢度咧仲有免費嘅米酒可以任飲啊！哇，正！可以沖啦！呢間醬油蟹咧。又是無限 refill 飲食的，它其實是連鎖店，它有很多間分店，但是首爾只有一間，它就在仁之洞裡面，是一個觀光區，所以我估可能很多遊客都有吃過它，不過因為它始終在一個巷仔裡面，要找到它其實有少少難度，剛才我入來的時候我覺得好了，現在要開動了。Cheers， 第一啖就要走。食醬油蟹，我第一次是配呢個米酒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正常，但系我去咁多次食醬油蟹，我都冇見過有人是配米酒。哇，我不客氣啦！每次食緊醬油蟹咧，自動都會個笑容爆出嚟，好 B B 啊！佢 size 細過手掌飯。笃笃笃笃笃，然之后呢一个蟹肉，佢系冇膏嘅喎，发现，试下先。系冇膏，其实真系差啲嘅，但系佢嘅肉质其实我觉得尚算 OK。然后试呢一个鲍鱼嘅部分，佢切开咗一粒粒。不過鮑魚很有味，然後你會很想送飯。它這個不像生鮑魚，吃它的質感不像生鮑魚，因為生鮑魚吃下去是很硬是脆身的，但是它淋淋地的，這個質地來說我會喜歡吃醬油蟹多一點。然後最後吃蝦的部分，撕開了蝦頭，但它的蝦頭是很多膏，見到橙色，但是很可惜我不太喜歡吃蝦頭的膏，所以拜拜。它好大隻啊！呢一個醬油蝦，唔係咁多個食醬油蟹嘅地方都會有醬油蝦提供嘅。不過通常無限 refill 嘅地方就係會有。試下先。啊，好彈牙質地。醬油蝦同醬油蟹其實真係冇得比，一個係比較淋少少，好似啫喱咁嘅質地，一個就係啫喱糖咁樣比較彈牙，兩個都有唔同嘅感覺。但我自己嚟講，我中意食醬蟹多好多。好啦，我要試下呢一個醬蟹腩腩，佢咁樣咁紅，大家都可能會俾佢嘅樣呃到。試俾大家睇，佢係偏甜嘅，哦，少少辣出緊嚟。但咧，其實我個人嚟講咧，我唔係話特別中意食醬蟹，原因因為我覺得啲醬咧個味素太濃，佢其實會冚曬所有肉嘅味嘅。我食間間都係咁，所以個人嚟講，我對呢一個醬蟹我排後。跟住咧，佢有個花蟹湯嘛，咁啊花蟹湯咧，其實就係越煲越濃嘅。咁我哋而家煲咗好耐，跟住佢係濃到一個極致。但係我想講嗰啲蟹咧真係勁好食，因為其實除咗蟹之外咧，佢有蝦啦，仲有蜆啦，仲有啲海鮮，好多抌咗去煮，所以係極濃嘅海鮮味，好好食。我覺得，但係佢係唔辣嘅。我本身期待佢係辣嘅，但係佢一啲都唔辣，偏鹹嘅，但係我覺得都唔錯。跟住佢呢個蟹好好食，我覺得成台最好食嘅係呢個蟹。可能因為吃醬油蝦同埋醬油蟹，再吃埋個醬油鮑魚會有少少漏，所以吃呢一個感覺會好啲咯。最後，今日咧又要轉為一個觀光煲啦，因為咧阿倫，哎呦，我係阿倫。阿伦是第几次来韩国？第二次来。你首尔是隔了多几年？四年？四年？
哦天哪，我今天要当好那个导游的角色，我要带你。然后我现在来的这个人事洞，因为我觉得这边就是观光客一定要来嘛，所以我接下来带他吃好吃的东西，走吧。期待啊。唔好小看呢啲巷仔，这个 Kondrepop 就是我们要吃的饭。它的小菜好多，对，这边算多，因为这边就是吃那个饭嘛，那饭其实没有什么料，所以它就是用这些来配饭。我记得之前咧，唔记得咗去边个地方度旅行嘅时候，呢个国内旅行嘅时候，然之后有第一次食个 Kondrepop， 都觉得超级好食。Kondrepop 其实一个植物嚟嘅，佢有一种香气啊，跟住所以佢呢度嘅主打咧就系呢个 Kondrepop， 然之后咧我哋就可以将呢一扎嘅配菜加入呢个碗度，然之后捞捞捞捞捞，然之后咧我觉得呢度最特别嘅地方咧系因为佢有酱油蟹，我唔知点解会有酱油蟹啦，佢仲要系酱油蟹同埋嗰个辣酱蟹都有，然之后仲有呢一个大酱汤，仲有个启 B 剑而家先嚟哦，好丰富啊！救命，我系第一次食呢一个。Kondrepop， 即之前都食过啦，但系就冇咁样试过特登过嚟食。跟住我系觉得咧，平时食酱油蟹咧，都净系食到酱油蟹，咁好少咧。好似香港咁样，一间韩式餐厅里面咧会有唔同款嘅嘢食，咁我都好特别，所以咧今次特登带两个嚟试。你有吃过拌饭吗？就是韩式对皮面包，就是那个概念，就是你喜欢的料就下去。哎，我觉得它的饭很特别，它的饭比较黏诶。我咧，因為其實我想食 Kondrepop 嘅原味咯，所以我就唔落太多料。嘿嘿嘿嘿，笨笨笨。我覺得很韓式這邊。真的，我沒有吃過像這樣這種感覺。還好我沒有來這邊，可以帶你體驗到很韓國的感覺。真的耶。然後而家差唔多兩點啦，跟住咧係冇乜人嘅餐廳，所以大家咧如果唔想太多人嘅話咧，可以避開呢個食晏嘅時候過嚟。我觉得他现在料好多，我不知道吃哪个先。幸福。嗯，它好入味，就是牛，牛排骨嘛。哦，它好入，好好吃，它的酱很好吃。很好吃的这个，应该是牛小排。我不知道它的中文什么，反正它是牛。这个大酱汤都是浓的。我来吃一下螃蟹。我首先呢，我要吃它的脚胶。它够细只哦 ，BB 蟹。这有什么？哦，它不错哎。说真的，完全没有期待过它。可是它吃的蛮鲜的，真的好吃哎。它还蛮鲜的，它不会腥，它没有腥味。哦，太好了。果然喜欢吃生的东西的人就是不会怕酱油蟹，因为这里很多人都很怕吃酱油蟹，我身边，因为他终于吃太好了。你这几天如果你要有时间的话，你再吃一个真的真的酱油蟹的店，你就知道那个差别。这边是完全没有那个膏嘛，然后那边的膏是哇，其实吃一只蟹你会整个幸福的爆炸。有那个蟹盖是这么小一只哦，超小一只，跟住呢饭，然后酱油这样子下去，然后拌。幸福。然后咧，佢呢度咧除咗酱蟹之外咧，佢仲有一个酱蟹嘅，佢好辣。酱蟹系辣酱整嘅，但系佢明明太辣啦噃。好辣好辣，但系你好想食，然之后就捞饭。它好醬係，佢好甜，佢係偏甜。我覺得它的醬很好吃，我覺得它有中毒性，它就很辣，可是你會一直想吃它的醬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食完啦，差唔多食曬，吃飽是不是？它的分量還蠻多，然後都頗飽下，跟住我哋都盡量食曬啲嘢。但係咧，啱啱見到有個人咧，一個人咁走入嚟，跟住食一人份啦。跟住但係呢度咧係唔提供一人份，佢咧係二人起跳，所以咧大家如果一個人嚟嘅話咧，你如果真係好想食嘅話，你要點兩人份。好，然後現在
餐青洞吃甜点的那个选择，我就交给阿伦。来，我来试试看，看看我的第六感准不准确，能不能吃到好吃的点。因为我来这边都蛮多次，可是我都没有特别吃到好吃的。我虽然没有吃过很多了，所以我想说这个重大的决定就给他。好，不好吃也不用怪我。哇塞，劲难闻啊！呢、这个北川，这里。而家我要食呢一个冰，我嗌咗四个冰，你跟阿伦叫咗呢个系最常见个味啦。佢个冰系正到爆炸，佢咧系牛奶冰，哇，好吃到爆炸！红豆，这个是红豆，也是没有对到焦啊，没关系。哎呦妈妈！哦，佢真系超级好食咯，佢嘅牛奶味系浓郁到爆炸，然之后。其實它是偏甜的，但是呢它這個牛奶冰是牛奶，我相信加了炼奶或者加了糖，它吃起來這個冰跟平常吃的不一樣，它有點像台灣那種是綿綿冰嗎？雪花冰嗎？還是綿綿冰？我不知道，就是這一片 很粗很長的。哦，超好吃，這個是我吃過這麼多個冰裡面都是數一數二的好吃，感覺那個草莓很甜，好乾，烏加比較好吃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食完冰啦，然之後今日呢個好簡短嘅 vlog 咧就到呢度啦。阿倫咧而家佢都要去揾佢老婆，因為佢老婆今日行街。在阿倫那邊咧，他有拍我們今天的 vlog。好，那有興趣看阿倫這幾天在韓國的旅行的記錄的話，就請去他的頻道吧。歡迎來阿倫頻道。對。好啦，今日我真的覺得是一個非常之滿足的行程，雖然我們今天沒做過什麼，跟住都吃了個飯和吃了個冰，但是呢都很好吃，整個感覺很 relax 很舒服。好啦，今天這個 vlog 就到這裡了，如果喜歡影片的朋友幫我支持我啦，如果 follow 我的 IG 或者 Facebook 的話就可以知道最新動態的了，還有記得按訂閱和隔離鐘，就不怕 miss 我最新的 video 了。我們下條片再見啦，對手手手體，拜拜。